我妈前一阵被误诊了，我婆婆温迪一番安慰，以一己之力改变了我妈对她的印象。以前就是有点烦，现在是真的恨。前几天我妈来北京检查，医生跟我说我妈肺部像是恶性肿瘤，当时给我吓完了，我就找了很多医生看，最后才发现是结节长得有点奇怪，但其实是良性的，没事儿。但是你能想象当时被误诊的时候，那我家真是就是愁云笼罩啊。然后是温迪一听说，立马在俺家群里给我妈发微信，就是外国人非常标准的那套慰问。Oh, I'm so sorry， 就我为此感到非常难过。我就赶紧给温迪发私信，我说温迪，你现在少说点这些虚的，你就表达你理解他。温迪说我懂，然后跟我妈说，我嫂子哈跟你得的是一模一样的病，去年没了，从得知到走4个月，所以我完全理解你的恐惧，说没就没了。我赶紧给温迪发私信，我说温迪，你看你能撤回不？如果不能的话，你能不能不说你嫂子跟我妈一样的地方，你强调一下你嫂子跟我妈不一样的地方，我求你了。然后我看群里温迪立马补一句，但是我嫂子是一个墨西哥人，就是温迪他也不是不关心你，但是他完全没有说吉利话，别说忌讳词这种概念。所以对于他们，就你要是跟他生气吧，那结局只有是你跟他们生气。我知道他这个特点，因为当年我结婚的时候，他就一定要把他的婚纱邮过来让我穿，跟我说的是你一定要用我的婚纱，这个婚纱我妈穿过，然后离婚了，二婚时候还穿的它，然后又离婚了，然后给了我试了很多次，马上结婚了，未婚夫跑了，我就给我妹妹穿过一次，但是到那为止，这个婚纱就再没被人穿过。我说因为你妹妹又买一个婚纱，温迪说不是，因为我妹妹去世了。这个婚纱经历了3个女人，多有故事，多有历史。我一算，这不光3个女人，还5段婚姻呢，5段婚姻呢。所以以前吧，我还在想，是不是他们就对外人这样，就不在乎咋说话，对自己家人不这样。直到上个月，我小姑子妮蔻出了场车祸，住院了，轻微脑震荡。我在家里的群里正搁那码字想怎么慰问呢。我公公布莱恩啪一条信息，妮蔻今年脑震荡第2次了，爸爸先不去看你了，但是下次如果你直接进 ICU 了，爸爸考虑一下。So did they recognize you at the hospital? Frequent flyer miles? 给我镇住了。我要问大胖媳妇，我说你们的慰问方式就一直是这种诅咒型的吗？他说那你们碰着住院的，你们说啥呀？这时候你说啥也不对。我说我们直接往枕头底下塞钱。大胖媳妇说那还是不要了，他开车1年出好几回事儿，那咱家这2年出入挺平安的，你这种事儿跟他们可卷不起。哎，你还真别说，我开车这2年还真进步了。刚学车时候我也不会停车，但现在有蔚来 ES6了，自动泊车就是轻松搞定，而且 Naomi 还支持语音互动，播放喜欢的音乐，座椅按摩、加热，一切都不在话下。我觉得你扣再来可以整一辆，这2天他可以选颜色。不光我妈，我爸也深受其害。前2天我爸我还有大胖媳妇一起坐飞机从沈阳回北京，中途有一段就特别颠簸，颠的我都要吐了。然后我爸就非常紧张，手握着把手，就人非常焦灼。大胖媳妇见了吧唧，啪打我爸一下。昨天晚上我说加盘小龙虾，你说嫌贵，现在你后悔不？我爸根本不听他说话，还是非常害怕，自己捣鼓。你说飞机上这降落伞都好使不？万一我这个不好使？大胖媳妇一把把我爸抱住了。没事，爸爸，用我的伞，我抱着你一起飞。哎，但是我不敢保证啊，落地的时候要是你先落地，我可能会把你压死。今天我给你们讲一个我因为圣诞老人给我加拿大婆婆惹过急眼了，气直高过的故事。我婆婆吧是一个活得特别少女的一个人，平生最喜欢俩事儿，一个是过圣诞节，一个是看迪士尼。然后每年最快乐的日子就是过圣诞节的日子。你看她平时那么节俭的一个人，那每年往这棵树上花老钱了。那树上是我婆婆天花乱坠的铺张，树下是我公公破财免灾的欣赏。那家伙酷炫的，再炫一点就应该直接安个地颤了都。总之他就是倾尽所能吧，就保持这个童话的真实性，让孩子相信。而且不光是圣诞童话啊，就我们每次去他家，就电视上就放的电影就都是就是王子与公主的美丽童话，就循环播放。但你说这也无可厚非，你说奶奶也不是坏心。但是呢，去年我们去过圣诞的时候呢，俺家孩子已经3岁半了，他就开始有一些疑问了。关于圣诞老人的传说，本来不应该是就说的这个圣诞老人大半夜的顺着你家那个烟囱就进你家屋了，然后从他这个大袜子里头就拿出来一些给孩子准备好的那个礼物，然后放到圣诞树底下，然后他走了。第2天早上孩子们醒来，上圣诞树底下一打开，是圣诞老人留下的惊喜嘛，对吧？然后我婆婆把这个礼物都包好了，放到圣诞树底下了。我姑娘醒了就开始拆，但她现在不有点大了吗？她一边拆，她就一开始思索了，就开始问了：奶奶，这个圣诞老人是怎么进来的？她奶说的，从烟囱顶上下来的。我心里就寻思，你说这圣诞老人啥体型？你家烟囱得46以上的他才敢进行投放的。再说你家菜得多硬啊，整个46烟囱多旷啊！但我憋出没吱声，完我姑娘又发问了，你说奶奶，那这圣诞老人他一天晚上谁家都去，他怎么做到的？然后我婆婆说他有小精灵做助手。我当时没憋住，我说哎呀妈，姑娘，你看圣诞老人那体型，一看就3高，就他早就找那个承包合作商了，要不然就这体格，别说满世界到处跑了，就把铁岭送遍，他就累支架了。我婆婆哎呀妈一听就嘎过去。完我姑娘上别墅去了以后，我婆婆就问我，你为什么要开这种玩笑，为什么要戳破孩子的梦？
我说这有啥的呀？就之前那三个圣诞节，就他还小的时候，他完全信的时候，我也不跟你较这劲呢，就让他信去呗。关键他现在他不自己已经开始发问了吗？这不是好事儿吗？那你说，如果我姑娘现在都8、9岁了，还这一套童话信的家溜不溜的，那我就得领上医院看看去了，是不是说怀孕时候就误喝那瓶啤酒造孽了呢？我婆婆说她不同意，就是这些王子与公主的童话是美好的，圣诞节的童话也是美好的。我作为一个妈妈，我应该努力去保护孩子，活在这种童话般的梦境中。我说，但是孩子得成长吧，成长就是梦一个接一个破的过程。我第一个破的梦就是女大18变，一点没变。第二个破的梦就是有的人先长，有的人后长，我从来没长。第3个破的梦就是你与众不同，天上掉了个砖头砸着8个博士，走向社会该打脸打脸，该没钱没钱。而且我个人哈，就我个人就是跟人交往的时候，我个人的心得不代表全部啊，就是我不怕该请的饭局不请的，也不怕该领的人情不领的，就怕那些该醒的大梦不醒的。自古英雄儿女长，细数谁家最悲凉。原有宋江楚霸王，尽说华妃和四郎。哪个武艺不高强，都是不醒梦太长。学名现实恐惧症，土名就叫鬼压床。这是从历史角度来分析。要是从生理规律来分析呢，久喝不停得痛风，久坐不起骨增生，久便不排长大包，久梦不醒人懵登。所以我个人认为啊，就这些美丽的童话之梦哈，就是当乐就行，该醒就得醒。野上能娶到美女，你看人有多大房产；睡美人能等到王子，你看人睡得有多娇艳。你把这些大前提都去掉了，那就剩一个长得磕碜，成天睡到脑血栓。所以我和我婆婆在关于这个话题上呢，就永远达不成共识。这事儿也只能就不了了之，因为她也不是说针对我咋地，也不用因为这事儿造成啥矛盾。但是我呢，就对这种就是打造童话不敢碰，一生不醒公主梦，就这种现象，我是文化吧，我不是特别理解。你能理解不？哎，最近这不是产子议题比较热门吗？那我今天也给你们爆个料，就是你们眼中憨憨傻傻的我这个大胖媳妇儿，其实也是个私生子。这事儿我刚跟我大胖媳妇确认了，问她可以说不？她说可以。那咱今天就唠唠这世上有些父母很辛苦，有些爹妈很忙溜，美味的灵魂何处寻？东西南北各半球。故事发生在1983年的深秋，我婆婆当年18岁。哎，我看过照片，她当年长得很走心的，完就脾气不好，也算是加拿大西海岸有名的暴脾气红发小辣椒吧。完我婆婆就和一个加拿大的法国血统的男子叫 Roger 的人就恋爱了。这个 Roger 怎么翻译呢？就应该是罗格呗，他的名，但是不是很好记，咱们就叫他 Loser 吧。完俩人爱的就不行的了，就像歌词说的一样，就17岁那年的雨季，一场梦境一场戏，就那种感觉吧。完事就怀孕了，怀的就是我老公。你说一般女生发生了啥意外的情况，是不是起码可以回家跟妈说商量商量？我婆婆连这样人都没有。因为他爸他妈离婚了以后，他妈给他们找的这个后爸接二连三的骚扰他们3姐妹，然后这几个孩子跟妈妈说以后呢，他妈妈不但不管，还不让他们往外说，甚至还用这个事儿 PUA 他姐仨，用这个事儿挑拨他们之间的关系，整的姐妹3个也闹掰了，就是15、16岁陆续全搬走了。然后我婆婆和她这个男朋友就 loser， 就是俩人合计寻思，那既然怀了，那就生吧。这就是我老公草率人生的开始。然后这问题的苗头就一点点显现了出来。就我婆婆就跟这个 loser 说，我这肚子一天天大了，你是不是得找一份工作呢？然后 loser 的回答是呢，这孩子一旦出生，咱俩就可以领这个政府的抚养金了。尤其是这种咱俩没有工作的情况下，领的就更多。你将来越生，领的越多，咱俩到时候的生活其实比现在强。然后时间的长河就推到了1984年的盛夏。有一天我婆婆自己搁家练那个体操呢，那家伙就是可注重孕期身材保养了，突然间就感觉不对了，要生，然后就找不着这 loser， 那时候也没有手机，跟哥们喝酒去了。完我婆婆这一脚油门就开到医院去了。结果到了医院还没躺稳呢，孩子出来了。哎呀，不知道是让啥玩意儿给催了，跟窜天猴似的，自己家崩出来，铁臂牙疼造型就出来了。据说就是由于出来的过急，给自己这个肩胛骨给崩脱臼了。所谓天资聪慧小婴男，出生就带着小伤残嘛。后来我还采访过我老公，我说你当时急的是啥呢？我老公说，我可能是怕就是住到期了不出来，我妈该管我要房租了吧。如果你是我的粉丝，你应该理解他的心情。然后我这大胖媳妇不就这么出生了吗？所以说，哎呀，草率人生。完，他刚出生时候随的是他爸姓，我问他本来姓啥，他说他记不住了。但是要按咱今天这逻辑来呢，他爸叫 loser， 他应该姓卢呗，叫卢杰米。完事我这个卢公公呢，就也不找工作。完，我婆婆跟他俩天天吵架，有一次是吵急眼了，人家说的是，就是我从未放弃我人生的自由，都是你用孩子束缚了我。
完事儿吵大发劲儿了，人就走了，回到就是加拿大法语区，就回到他的故乡继续 Merci beaucoup 去了。然后他就走了。所以我这大胖媳妇小时候就是一个典型的私生子嘛。你这个身份在任何的文化里边，他总是一个挨欺负的这么一个形象。所以我这大胖媳妇呢，你看不出来吧？小时候天天打架，反正基本是天天被打吧。然后据我婆婆描述呢，就她这个爸呀，这 loser 没事就给她打个电话，就说有时间爸爸去看你去。然后我老公每次接完这电话，就上街上就跟别的小孩说他爸要来了，谁敢再欺负他亲爸来整死他们。结果他爸每次都不来，完别的小孩就更笑话他。然后有一次 loser 又给他儿子打电话，说第二天高低来看他。然后我老公第二天早晨从坐到门口的马路牙子上，从早晨等到晚上，最后他爸也没来，所有小孩都笑话他。天都等得彻底黑了，他妈咋叫他那也不回去。你知道加拿大这国家就差两样东西，枫糖浆露和较高纬度。像这种高纬度国家，那从天亮到天黑，一眨眼就是一辈子啊。人就搁这马路牙上坐着，一直坐到天黢黑让他妈给拖回去的。完事儿第二天就又被打，然后那一天就成为了我老公草率人生的历史性时刻。我婆婆就给他这个 loser 前男友打了个电话，就说我不再需要你的赡养费了，我从现在开始自己找工作，你不用拿钱，你也不要再打电话，你再打电话我就去告你。然后我老公的姓也就在那天给改了，就不再姓卢了，姓他妈的姓莫荷兰。这事儿我没讲完，这事儿就是故事没讲完吧，我还有很多情绪要表达，你等着下次咱把这事儿给唠完啊。